北大朱医女友教你一个简单动作，排除嗓子里的10年老痰。趴在沙发和床上都可以。首先，手掌交叉放在额头，脚背朝下，屁股抬高，就像这样。慢慢深吸一口气，屏息2秒钟，然后再用力去咳。这个动作可以利用重力辅助痰液的排出，特别是很多爱抽烟的朋友，痰液比较粘稠，容易堆积在肺的下叶，可以试试这个动作。如果除了痰多痰黏，还总感觉嗓子干痒疼痛，有异物感，一张嘴一股酸臭味儿，平时呢还爱熬夜吃辣，在中医看来，这可能是阴虚痰热导致的，可以经医生辩证后，用一些养阴清热的药物来调理，比如蔓延宁代泡剂，出自经典名方养阴心肺汤，养阴清热，消肿利咽。最重要的呀，还是要少抽烟熬夜，避免加重病情。你都知道了吗？